现场和荧幕前的弟兄姊妹朋友们平安，平安，欢迎来到生命和灵粮堂，让我们今天一同来敬拜赞美我们的神，好不好？我们一同起立，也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，在使徒行传第二章，彼得在这边分享先知约珥，他讲的说，在末后的日子，神说在末后的日子，我要将我的灵浇灌凡有血气的，你的儿女要说预言，你少年人要见异象，老人也要做异梦。Amen, Amen。 然后每一个人跟你旁边左右人讲说，你要见异象，你要说预言，你要做异梦，你要见异象，你要说预言，你要做异梦。哈利路亚，是的主啊，因为在这末后的日子，凡求告主名的就必得救。 Amen, Amen。 我们从基地来敬拜赞美我们的神，哈利路亚，将一些荣耀颂赞归给他，哈利路亚。一起来拍手赞美他，神的儿女一同来到他的宝座前的时候，我们要放下一切的重担，交在宝座前，让神来带领我们，让圣灵来运行。 Amen。
上的天父，我们的神，哦主啊，我们真的是，我们呼求你，我们带着这样子呼求的心来到这里来敬拜你，我们真的渴望复兴，渴望你的疾风吹在这里，复兴我们的心，让我们得着满足。哦主啊，我们知道我们要复兴，我们就是要基督，让耶稣基督来到我们的生命当中来点亮我们。我们真的要每天都要宣告，主啊，你来成为我们的满足，不再是这个世界上的财宝权力，而是主耶稣你自己。哈利路亚，主啊，我们来唱歌来敬拜你，你是我奖赏，一起唱。你是我奖赏，是我唯一所爱慕，这世上
在背后，永不回头，我永不回头。是的，主，十字架在我们的前面，世界在我们的背后，过去多少的苦痛伤害都已经成为过去。主，我们向着标杆，向着你的十字架，我们就有盼望和喜乐继续向前行。但是主，你告诉我们，让我们看向你，让我们眼目定睛在你的身上，我们不要再看自己的过去，要看你的身上，我们要与你面对面，我们要跟你更加的亲近。主，因为在你的爱中我们得着满足，我们需要你的爱充满我们，填补我们心中的干渴，医治我们里面的痛苦。哦，主啊，我们的软弱都要在你手中。主啊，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赞美你。你的爱充满我，如此真实，如此温暖，我的心降服你，在你爱的怀里，主神灵充满我，如此真实，如此温暖，我的灵降服你，在你爱的光中，一起唱。你的爱充满我，如此真实，如此温暖，我的心降服你，在你爱的怀里，主神灵充满我，如此真实，如此温暖，我的灵降服你，在你爱的光中，与你面对面，事物全都静止，沉浸在主爱的怀抱，我心单单属于你，与你面对面，献上我全心和全人，放下一切重担重罚，我心单单温暖。
这位事物全都静止，沉浸在主爱的怀抱，我心单单属于你，与你面对面，卸下我前行和前任，放下一切重担重烦，我心单单属于你，与你面对面，这位事物全都静止，沉浸在主爱的怀抱，我心单单属于你，与你面对面，献上我全心和全人，放下一切重担重烦，我心单单属于你。弟兄姐妹，让我们来祷告，主啊，求你来触摸我们的心，来你的膀臂来环绕我们。我们多少人真的很疲劳很疲乏，我们真的非常需要主一个大大的拥抱。耶稣啊，现在给我们一个大大的拥抱，跟我们说，孩子啊，我好爱你，你好宝贵，主啊，我们单单属于你。属于你，单单的来爱慕你，单单的来敬拜你，因为唯有你是我的满足。主啊，让我来跟随你，让我们来跟随十字架，十字架在前面，世界在背后，让我们放下我们一切的重担愁烦，在我们恩主的宝座前单单的来敬拜他，单单的来爱慕他。这是我们的祷告和敬拜。唯有你同在，能触摸我的灵，如感应滋润我心田，在你宝座前，你尊贵和荣美，深深吸引我爱慕你。当敬拜中真实与你相遇，我不愿再驻足过去，更新洁净我，提升我眼光，看见永恒国度。向我伸高举双手，全心全意来敬拜你，超越世上一切的珍宝，牵引激动我的心。
向我升高声赞美，欢喜歌颂你生命，永永远远来尊重耶稣，我一生你执着，唯有你，唯有你同在，能触摸我的昨天，你尊贵和荣美，深深吸引我爱慕你，更多更多，当清白中真实与你相遇，我不愿再驻足过去，更新洁净我，提升我眼光，看见永恒国度。来敬拜他，向我升高举双手，全心全意来敬拜你，超越世上一切的珍宝，牵引激动我的心，向我升高声赞，再次向我的神高举双手，向我神高举双手，全心全意来敬拜，全心全意来敬拜你，超越世上一切的珍宝，牵引激动我的心，向我神高声赞美，歌颂你生命，永永远远来尊崇耶稣，我一生的执着，永永远远，永永远远来尊崇耶稣，我一生的执着。让我们就拍手，将最大的掌声献给我们的神。是的，我一生的执着，牵引我、悸动我心的神，今天我来到你的宝座前，就是要来敬拜你，就是要来赞美你。我就是渴望能够来遇见你。哦，主啊，今天我们在这里的每一位，都是你的百姓，也都是你所邀请到你家中宝贝的儿女。圣灵，这个时候欢迎你降临，来充满我们每一个人，让我们的心是敞开的，让我们的眼目是向你敞着脸的。我爱你，主啊，让我更多的认识你，更多的经历你，更多的被你吸引。谢谢主，也愿你得着一切的颂赞，让我们今天就是在你宝座前与你相遇。哈利路亚。